各位好，这里是大白 TV News 正点播报，我是裴涵。今天是2019年5月17号，星期五，农历的4月13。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新西兰全国各主要城市明天的天气状况。明天进入周末，大部分地区的温度都是有所回升的。奥克兰明天将会是多云有阵雨的天气，最高温度仍然维持在17度，最低温略有回升，达到了13度。首都惠灵顿明天晴，气温12到16度。汉密尔顿明天多云有阵雨，11到16度。南岛基督城明天是多云有阵雨天气，气温7到18度。皇后镇明天小雨，气温是6到15度。好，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关注新闻。最近17个国家的领导人和8家互联网公司代表在巴黎共同签署基督城宣言，呼吁加强对社交媒体上的恐怖主义和极端言论的管控。这一行动由新西兰总理杰辛达·阿尔登发起。那么就在世界各国和一些科技公司共同努力要加强网络管控的同时，一位学者却发现基督城恐袭案的视频已经是在网上被大量删除之后呢，又重现网络。现在呢，在 Facebook 和 Instagram 上呢，都是可以找到的。尽管这两家社交媒体公司在恐袭案之后不久就撤下了相关的视频，但是显然还是有不少的遗漏。Facebook 在得知这一信息后呢，表示又删除了一次，但是专家们还是非常质疑这些社交媒体在管控极端言论方面到底有没有尽全力。那么 Facebook 就表示引入了视频直播的新规则，未来如果有宣扬极端言论或者是极端行为的直播出现，相关的用户会被马上禁止使用直播功能。而很多科技公司的所在国美国没有加入刚刚签署的基督城宣言，这份宣言呢也没有强制效力。那么有专家就认为美国国会可能会推翻通信规范法的230条款。那么根据这一条款，网络平台无需为第三方在平台上发布的内容承担责任，所以不少专家就认为美国国会应该尽快的废除这一法律。好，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条新西兰本地的新闻。相信今天很多人已经发现了，大街上很多人都穿着粉色的衣服，尤其是中小学生，很多男孩子也是一反常态，穿着粉色的衬衣上学。那么今天呢，是反对霸凌日，另一个名称是粉色衬衫日。那么为什么反对霸凌日要穿粉色的衣服呢？这和发生在加拿大的一个温暖的事情有关。2007年的一天，加拿大的一位9年级的学生，男孩子穿着粉色的衣服上学，没想到因此遭到了霸凌，不少人嘲笑他是同性恋。看到这一幕呢，几位同学非常的愤怒，为了声援这位男孩，他们是购买了50件粉色的 T 恤，让身边的朋友一同穿上。第二天，数百名学生也加入到了他们的队伍当中，大家都穿着粉色的上衣进行抗议活动，反对校园霸凌。2008年2月27号，加拿大哥伦比亚省就宣布将每年二月的最后一个星期三设为纪念日，并且呢，将反霸凌的活动推广到加拿大其他地区以及另外25个国家。新西兰从2009年开始庆祝粉色衬衫日。新西兰的粉色衬衫日呢，是由精神健康基金会组织的。这个组织就表示，校园霸凌可能造成严重的长期的心理疾病，对人们的精神健康构成长期的威胁。在粉色衬衫日筹得的善款将用于帮助遭遇霸凌的老师和学生采取法律行动和霸凌做斗争。根据了解，新西兰学校的霸凌现象也是非常的严重的。根据国际经合组织国公布的调查数据显示，新西兰15岁青少年的校园霸凌率居高不下，那么是位居全球第二。校园霸凌的发生比例大概是18.3%，远远高出其他经合组织国家。2015年的学校人口普查中，有1/3的新西兰学生对言语霸凌和网络霸凌感到困扰。作为少数族裔，亚裔学生遭受的霸凌问题也是屡见不鲜。每10个在新西兰的中国或者是印度裔的学生中，就有4个遭受过校园霸凌。好，接下来来关注一条国际新闻。享誉世界的华裔建筑大师贝聿铭5月16号去世，享年102岁。他把自己设计的建筑留在了4个大洲、10多个国家的土地上。
法国的卢浮宫、香港的中银大厦、德国的历史博物馆、伊斯兰艺术博物馆等等，这些世界著名的建筑都是出自贝聿铭之手。他几乎是拿遍了建筑界所有的顶级奖项，被誉为现代世界建筑最后的大师、光线魔术师，也被认为创造了本世纪最美丽的内部空间和外部造型。贝聿铭曾经说过，我和我的建筑都像竹子，再大的风雨也只是弯弯腰而已。好，新闻的最后提醒大家，明天5月18号，2019中国好声音新西兰海选赛区总决赛将会隆重举行，举办的地点是奥克兰 Victoria Convention Center。 本次活动呢，我们将会在 Freeview TV29 频道同步直播，同时呢，我们的 FM99.4、 FM104.2 新西兰交通音乐广播电台也会同步播出现场的盛况。那么在网络上，大家也可以通过关注中华电视网的 YouTube 官方频道来收看活动的现场直播。好，这里是 WTV News 正点播报，感谢各位的收听收看，我是裴涵，再会。